华冈98.3，快乐配鹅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现在时间18:00，欢迎收听安妮的越来越有情。我是安妮，欢迎您继续收听安妮的越来越有情。今天呢是一个直播的节目，很特别的是，我觉得艺术可以透过更专业的人来告诉大家怎么来做线上直播介绍艺术。我想在我身边的策展人王坤生王老师，我将称呼他哈，来问候所有的线上直播的听众朋友。安妮好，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想这一次在做直播介绍艺术，我们想用一个很短的一个小时的时间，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验？有，有，但是不多，不多哈。对，那在台湾来讲，应该算是第一次首创用这种方式，对不对？对。好，那全球算不算有这样的趋势？因为未来都因为这次疫情的关系嘛，哈。对。所以所有的活动在介绍的过程里面，可能这个直播的状态会来越来越多了，对不对？包括展览也是一样，展览也是一样。好，那我们想讲，高雄，在2020这一个疫情过后的暑假期间，推了一个很精彩的展。您本身是在台北，这样挖角到高雄来，有什么感觉？对高雄的感觉是？我对高雄有感情。嗯哼，第一个是高雄是一个海港城市。嗯哼。台湾本身就是海岛，对，所以其实我们跟海洋是很接近的。嗯哼，只是我们一直都忘记了，其实我们跟海是那么的近，我们永远把自己的距离拉得很远。是，但是藉由在这次的机会里面，我又回到高雄来，看到这个状况。其实我觉得，不管是海洋的味道，空气的颜色，让我更有感觉。好，所以感觉听起来就是有画面了，对不对？是，开始有画面，开始有画面啊。那这个，在高雄展览馆，因为过去我觉得很多的展览都是在博物馆里面，或是画展里面，或特定的一个属于他们艺术家喜欢拣选的场地，那你自己怎么会觉得，哎，今天受到安逸集团来做这个地方，然后用这个地方展览，你有没有什么样的不可思议的事情？故事要讲到2016年，2016年我在这里就办了一场的艺术博览会。是，当初呢，除了我之外，我是策展人，但是包含了画廊跟很多艺术家，对，他们说这个空间实在是太漂亮了，艺术家喜欢这里，非常的喜欢，他们说是他们梦幻的场地，梦幻场地啊、嗯哼，然后呢，他又像美术馆一样，嗯哼。这个空间呢很特别，很厉害，因为它呢超过6000平方米，是27米高，自然采光，这个呢一般的即使是国际型的美术馆都做不到，可是在这是商业的展馆竟然有了这样的空间。而且我一般来讲，就是很多的展览馆里面或者是一些策展的时候都会很多柱子，对，那我觉得展览馆就没有这样子的一根柱子都没有，对，一望无际，就像我们在看到未来看到海洋一样，一片光明。所以也就是说策展的人进来这个场域的时候，他先看着海洋，就觉得他已经有画面了，对对，然后他的画他的作品不管是什么，是在这个地方就已经是加分了，对不 对, 对, 对，好，就像我们画画已经有底色了，没错，然后看你怎么样画上去而已。是，那这个地方因为运用的空间很大，所以这一次的这个新创生活展先讲一下，因为今天是第二天了嘛，哈，那可不可以跟大家分享从第一天开始的状况是什么，然后接下来第三天第四天，而且我们今天呢会开放 call in 电话，那 call in 电话进来的听众朋友呢，我们就会送您这个 VIP 票券，好，我们直接放在高雄展览馆的地方，然后留下你的姓名，我希望所有的现场的听众朋友呢都有机会能够去参与这样子的难得的艺术盛会。老师你来讲一下好了。好，其实昨天才正式开幕，对，那一开始的时候其实我们还是很紧张的，嗯，因为呢虽然过去办了5届，是今年是第6届，对，那实际上我们做了很大的改变，uh-huh、最大的改变是找了一个策展人叫做王坤生过来做的，所以对我来说是一个压力，对展会来说也是一个压力，嗯，我们不知道这样的做法是不是对的，嗯，也许
不对，这个方式是对，可是合不合乎我们高雄市民的那个需要的感觉？对对，还有大概观众一个反应是什么？是那当初其实他们在跟我聊这个事情的时候，我说可以，这个当然这个场地非常好，我太喜欢了，我梦寐以求，就有人来找我做这个展览。但是呢，这是新创生活展，它不是艺术博览会。对，所以我开始有点担心，我做出来是不是画廊需要的，还有是观众需要的？对。那经过我们的讨论之后，我觉得我们要创新。那他们说今年开始叫做新创生活展，就是既然什么都是创新，那我们就再来做一个颠覆啊哈，然后可以把它重新定义什么叫做真正的新创的生活。是，嗯哼，这是一个开始。嗯，那昨天的反应其实非常好。嗯，从你自己的参加的就是走秀嘛，所以我们希望是这个活动里面所谓的真正的生活是有你自己的主张、你的独特性，而不是只有别人告诉你什么叫做好的生活。所以我们在讲开始在讲这个部分的时候，其实想到说我包括内容上面我要设计，嗯哼，我要家具，是，我要艺术，对，我要珠宝，嗯，但是呢这些全部统合起来其实跟我们生活都是有关系的。所以一开始做这个秀就是我们每天都在选择，对不 对，希望自己穿漂亮，然后穿起来时尚，或者穿起来有自己的品味。是，好，所以我们自己就像一个品牌这样。所以我现在穿的这件衣服呢，应该先说一下，就是昨天的主秀的所提供的衣服，对不对？然后它让我们发现原来衣服可以这样穿。然后这个这个衣服的 T 恤呢，先告诉大家，它是明年克莱公司25年，我觉得一个时装做25年，而且是台湾品牌。对，我觉得说这一次的疫情里面，包括这些艺术家里面都是台湾的居多，而且我们可以因为这样子的展览告诉很多的艺术家们和创新的工作艺术者，或者是任何一个人在台湾的角落，只要你有想法，你就可以注入在这个社会，在这个生活里面产生一些重要的色彩哦。所以我就发现哎，他给我们大家的感觉是非常好的，因为我们也在后台哦，所以我们看不到观众的反应。是，那你看的结果呢？刚才看到这，因为我们有 model 跟素人，这样我们是属于素人牌的，对，所以他们的反应是什么？其实音乐一下的时候，大家开始期待是谁走出来，然后开始哇，是专业的 model 走。是，但是最后呢，最大的高潮其实是你们这些有品位的女士出来走，因为大家觉得原来每个人都可以当一个 model 来走秀啊。对，这个王老师讲的是对，我们其实都紧张的要命，但是我们有训练，我们有学习，就是说我们把经验用在我们走的生活这上面，好让大家觉得生活其实很自然。我最喜欢的是 model 走秀有一套它的走法，对，但是你们每个人有你们自己的生活态度。所以你们每个人走的态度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个态度会呈现在作品上面，包括你的个性。所以为什么你有这个个性，你会选择这套衣服来穿啊？所以艺术家的眼光还是跟大家不太一样。对，好，那接下来之后，大家完了之后，我们就开始是一些做一些艺术上的这个欣赏。那这个厂区里面有怎么样的区块呢？基本上我还是延续过去5年来有已经大家已经熟悉的一些设计的品牌，然后还有一些珠宝的设计，但是今年比较多的特色就是加上了比较大的艺术的展区。对，我看到了。对，这些艺术展区平常似乎是要在国外或者是谁的藏家收藏，你也不容易看到这些作品。是，或者是说它的真迹啦，我应该这样讲。对，那包括大家可能以为说看艺术品一定要到美术馆去，可是我们这一次是把美术馆的展览搬到2020新创生活展里面来了。嗯，看起来现在我已经看了2天了哈，是，所以大家我有发现，有连续两天来的人，对，可能第一天来看的时候，可能因为我觉得很多人在画的面前啊，不同的作品的时候驻足很久，他好像不像有些音乐，我这样我们学音乐的，就他可能这首曲子完了一个小时完了，他可以先回家，那个沉淀是自己的。可是在面对画的面前的时候，你会想很多，然后也许正好遇到了这个原创者，他在现场在解释，我们就可以他又抛一个问题，我们又回答一些问题，这样来来回回，哇，那个感觉基本上有一些一个摊位可能超过他原本要在的时间，对不对？对对，他可能就是在一个展位里面就可能待个30分钟、40分钟都有可能。对，因为艺术家难得就在现场跟你是互动了，你现在有问题都可以跟他发问。对，而且在展区里面所有的艺术家的创作，好像艺术家们还互相去看别的艺术家的作品。对，
这是也很有趣的地方。我本来觉得说这个展览其实是为观众而设计的，后来发现每个展商所有的艺术家他们互相都在比赛，他们不想输给别人，所以他们在一开始还没有准备的时候，他们偷偷问我说那一家画廊到底要展谁的艺术艺术作品，然后到底有谁要来，就是比较不相冲突的状况，不只不相冲突，他不想输给别人，有输的这个，因为我从来不知道艺术家有这一块呢。通常我们都觉得演出完作品就是我们自己先满足自己嘛，没有再想到输赢这件事，说实在的。对，这有点像是背后的故事一样。所以但是后来呢怎么解决这个问题？我告诉他们每个人都很用力，所以呢你绝对不能输给他。这句话就是给一个红萝卜在前面，然后跑跑跑，然后还没有吃到红萝卜，要现场看到才晓得，对不对？没错。就这个时候我真的看见很多艺术家就是这样穿梭，然后看别人的作品，去听别人再怎么讲，这样子。对，这是很特别的。一般我们展会可能就是艺术家、展商就在他自己的展位，然后是等着观众来。可是这一次很特别，你应该发现是展商跟艺术家自己跑到别人的展位去看，因为他们想看看他们怎么把它做得很好，为什么那么多观众到这个地方来了。那跟你在办那个艺术博览会的情况是不太一样，不太一样，因为过去艺术博览会它还是比较专业性的。那以我的策展的方向，当然那个是我的专业，对。可是我为什么接这个工作？其实它给我的第一个是挑战，第二个是我觉得艺术本身它应该就是要更活泼的，更生活化的。对，我希望让更多人看见艺术，而且让艺术能够知道其实一般的人是怎么看他们的。那只有透过这个展会才能做到这个我想做的事情。对，这个艺术的过程，我们从听众朋友现在看到我们的荧幕哦，等一下会请老师来稍微简单的介绍一下。在我们第二段的时候就可以知道，这些艺术品是谁的作品，然后什么样的故事吸引大家，而且大家听完我们今天看我们这个直播之后，你可以现场去找找这几幅画到底在什么 在什么地方。好，这是一个艺术区的地方，另外一个地方有一个是拍卖这件事情。是，那陆杰明之前陆老师也是我们有邀访，希望在我的节目当中，但是一直他很忙啊。那今年呢又看到他的时候，我就跟他讲，陆老师两年前的约应该要履行的吧，说是是是，一定会。那这时候我就发现拍卖在先了解收藏这件事情，然后接下来是一个拍卖嘛，哦，对。那对于南部的，也许说台湾应该比较少，因为我知道香港，比较多这样做，我们说亚洲的拍卖的部分，所以这样子的一个，今天已经拍卖会结束，因为我还不知道这个有非常重的商业行为，不知道今天的收获如何啦？收获很好，收获很好，有艺术家作品都拍卖出去，所以明天要请吃饭了。哦，明天要请吃饭。对，太好了，这是大家也很开心的事情。大家非常开心。对，还有人呢，因为没有收到作品，所以很不开心。因为一件作品只有一个人可以收藏。对，没错，没错。对，那所以就是要有一种要赢的感觉，对不对？对，又来了，对不对？对，又来了，又要藏这个作品的赢的感觉，对不对？对，它会激励艺术家们。我们第一次发现，原来艺术品大家还是争着要的。当然啦。就是像套一句，就是如果你这个作品这个人的质很好，那我们讲说就会有人要去追求追寻，对不对？像的像一下像极了爱情，有没有？现在最流行的，没错，什么什么家具啊，最后一句像极了爱情，对不对？对。可是我觉得这个爱情这件事情是有热情，他如果不喜欢之后，他就不会竞标啦。没错。他不会喊那个价钱，对对 对, 对，这种热情，那我觉得，因为一方面是这一个拍卖会，我们其实希望是提供一个平台给艺术家跟企业家一起来合作，所以今天很多来拍卖的都是企业家，他们借由这个活动来支持艺术家，让他们可以继续创作下去，所以他家叫义气相提嘛，对，这个艺术跟企业，对，这也是一个非常重要，是我们在地任何一个人都可以做的事情了。再另外就是，因为我发现陆杰明老师在讲这些艺术的价值保存，所以我们可以从最小的事情来做，慢慢的去培养，让孩子们知道，艺术品是什么。因为我有发现，在展区舞台的右方有一个总图所提供的这个行动的图书馆，图书馆让大民众可以方便的去办理借书证嘛。对，那这时候有很多小朋友进来，我还发现说这个地方会不会只能大人小朋友不能来，可是我发现这一次尤其是今天有假日，很多小朋友进来，而且是在这个行动
图书馆这个地方。对对，我也发现了，他们很享受那个氛围。嗯，那不是只有一台车子进来，上面放书架而已，是，而是我觉得他把整个氛围做出来，包括家具，嗯，有住就很舒服的椅子在上面，嗯，所以大家整个逛完了之后，嗯，有一个地方想要坐下来休息。对，他们不是只有坐下来，他们就去找一本他喜欢的书，是拿下来，然后开始翻阅。嗯，对，那整个画面其实让我觉得是很感动的。有啊，不过有我遇到一个现象，有一个长辈阿伯，他很想要坐在那里，嗯哼，然后他就怕说哈，他那是给小朋友，你知道吗？他就借来书之后站着看呢。嗯，我就觉得他懂那个主办单位需要的一种用心，是，他希望知道这个地方是你。也许你眼睛的视觉里面满足了，可是你想要休息，对不对？而你透过了这个文字的一种养分，它也是让大家可以某种程度的一种静心。对，而且我发现一个厂区这次最厉害的事情是，一般过去的展览都很多人都会带这个饮料随手，可是这一次很少少哦，大家会觉得艺术品是神圣不可侵犯的。我觉得是让他们学习到尊重这件事情。对，这是一般展场都饮料嘛，水啊什么吃的就可以进来，没错。对，这次我发现是，哎，大家都是几乎没有，几乎没有，几乎没有。然后水啊都是有的话，就是展场一些特定的活动的时候的有。然后再来就是大家都是水的，比较没有那一种所谓的那摇摇杯的或者这些比较少。是。然后就整个展场就觉得哇，这是我过去。展览看这样子的一个综合性的展览的时候比较少，而且非常安静。但是我们在展会里面都没有告诉观众，你不可以拿饮料，对，请你安静。我们都不需要这么说，都没有这句话，因为那个气氛已经塑造出来了。是，有时候不用教好，就是这个用环境去教育孩子。是，这就是一个每一个人在美学素养这些，因为大家都在讲嘛，美学素养一个文化，让人可以去沉淀，可以传承。好，他可以用透过这个分享，所以我相信比如第一天他来了，第二天为什么还要来，他一定有他没有看到的地方。而且在我第三个发现是，一般来说呢，到了五点多，因为展场是都到六点，六点之后最后一天是五点嘛，是通常呢过去的展览五点的时候人就少了，嗯，要回家吃饭。嗯，好，后来我就发现这一次的展览五点半的时候快六点的时候还蛮多人，很多人，对不对？对，我就说哇，这个都是我的发现呐，啊，就我很认真，你观察得很仔细。就是我有发现说，这些人，哎，其实我们展区不大，因为只有在南馆而已，没有说两馆都打通，有的是两馆只有开放南馆而已。对，但是展区都很精致，每一站哦，就是讲一个逛街都没有逛那么久。对，我今天坐在椅子上，我从早上九点半就到会场，到现在到这里，我还没有怎么坐过，只有吃饭的时候坐下来。嗯，可是我就发现大家非常喜欢这个氛围，这是我认为非常成功的一场活动。所以我们等一下要开放call in电话是0795109750795109750975，在策展人王坤生老师的介绍之下，包括安妮这样跟现场两天跟着学习的过程里面呢，我们等一下还有第三段的时间点要让大家知道更精彩的。如果你也想要参与这样，我们会送大家call in进来的听众朋友呢两张精彩的 VIP， 所以你要把握一下，我们的call in电话是0795109750795109750975。好，那希望呢在这次的展览大家都有收获。希望哈，因为我想每一次的大家的用心啊，然后包括所有民众的 feedback， 我想对主办单位来讲是一个下一次再一次的动力，而且是最大的鼓励。对啊，有时候艺术家们回家，今天晚上可能他们应该要，我等一下，我本来想要放一首歌曲，可是已经安排好了，他们应该放那个杜兰朵的《公主彻夜未眠》，因为大家都太嗨了，所以应该也睡不着了，对不对？是。那等第四天好了，我们等第四天的时候，在整个活动结束之后 ，Happy Ending 的时候，大家或许可以放这首歌去享受一下哦。这个这样子的美好，短短才四天，对不对？只有四天，这只有四天哈，哦，所以听众朋友也别忘了好好把握一下时间哦。好，那我们先来听一段贝多芬的《月光》送给大家。Thank you.
乐联播网，快乐狗狗频97.5，快乐婚家男92.3，快乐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东98.3，快乐平湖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全体就节能作战位置，动作，戴上口罩，拿起抹布，让我们一起还给家电一个清白。只要谨记三口诀，夏天超省钱，一看二清三放心。定期查看家电使用状况与清洁保养，在家享受高品质。快跟乌漆抹黑的家电说拜拜，省电达人就是你。更多省电秘诀，上网搜寻节约能源园区网站。以上为经济部能源局广告。好热哦！走，我们到花莲去吹风。2020夏恋嘉年华风潮来袭，萧敬腾、王心凌、林宥嘉、徐佳莹等大咖歌手将带来五大风格，音乐接力。8月25到29，花莲东大门广场等你来跟风。以上广告由花莲县政府提供。咱每一个人的善念，拢会当帮助这个世界。想要平安健康，只要有心。大家都可以顺利，这有一个最好的方法，就是这张回向文，回向给我们自己的完亲祭祖祖先，免费跟你结缘。0733542333，0733542333。这是一个上界快乐的所在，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安妮，继续的来到了今天安妮的越来越有情直播的现场。今天其实呢是一个艺术直播的好机会哦。那大家如果呢错过了前两天的高雄展览馆的这个新创生活展的话，接着明天跟下礼拜一都还有这两天的时间，请大家把握。所以王老师，我们刚刚衔接在之前前一段的在讲说，这些民众跟你之间的关系，他们会不会觉得艺术变得比较亲近呢？这也是我一直做艺术专案里面很想要做一件事情，我不想把自己做得高高在上。所以其实我最喜欢做的是跨界的，我曾经做过美食的展览，跟米其林做，对，也做过音乐会的，但是他们要来就说我们需要呢用艺术来包装，但是我跟他们讲说没有，是你在包装我，所以呢其实透过这样的方式，我发现艺术它能够改变人的心，但是也因为人让艺术能够改变更进步了，你要跟人心是贴近的，跟社会脉动是贴近的，所以我们刚刚在前半段有讲嘛，因为整个环境的氛围，就当场这个环境氛围让垃圾少了，对不对？是，声音小了，对，然后空气变得一直又在滚动，就只有一种空气耶，因为有时候每个地方会有不同的味道，对不对？对。可是我觉得这两天的这个味道是一致性的，然后不同的人进来就会变得好小声，是，我就觉得好幸福，我真的觉得很棒啊。那我想听众朋友可以透过荧幕，我们透过老师这样看一下啊，是，可以先让大家知道这是谁的作品，然后在展区的什么地方，好吗？好的，我想我们在玩个游戏嘛，我就介绍，但是我先不讲是在什么地方，好，然后大家可以在这里还有两天的时间里面呢。可以尽量找一下大概什么地方。好，那我们就先介绍第一件作品，在荧幕上面看到，是这个确实就是大师了。1942年出生的台湾艺术家，可是呢，他在30岁左右就到纽约发展。他本来是一个设计师，对，在台湾赚了很多钱，可是有一天他突然就决定要当艺术家了。他告诉他太太说：“我们能不能把工作辞掉？我想要到纽约去发展。”对。然后都要纽约去发展，前两年就是还算很辛苦，是，但是他觉得这件事情是他人生必须做的事情。他用抽象绘画描绘了人的心理状态，而他的作品真的成功了。他真正受到欢迎其实不是台湾人，不是亚洲人，而是美国人喜欢他的作品。杨世宏老师是，所以我们把他的作品全部带到我们展场来了。
他已经在美国的美术馆展过，中国各大城市的美术馆、公立美术馆展过、为这次展览全部呈现在这里，而且他还特别从纽约回到台湾，五月份的时候就回来，隔离了14天，开幕当天大家人在现场了，有看到他，对，大家非常的高兴跟他合照，对，这是第一件作品，是第二件作品，大家看到的就是我们这次展览里面很希望呈现的海洋风，有，等一下，大家游泳池是，刚刚前面一张，对，前面一张，等一下会再回，这是台湾艺术家叫范阳中，他的作品呢，我刚开始就跟他们说，我希望有范阳中的作品，他们就很温暖的跟我说。没有作品怎么办、我说没有关系，有藏家有也没关系，先借出来、因为这是我们这次展会里面最大的主题，就是海洋风情、热带的感觉，是，然后让大家是很舒服的来看展览、所以呢，我就挑选了范阳中的泳池系列、他的作品目前除了现有看到的都已经被收藏之外、他目前已经藏家排队排了2年之后，所以呢，如果要的话，要他2年之后才能买到他的作品。但是我还是想把他的作品在现场呈现给大家看。对，那这样就第一个是从作品去呈现到整个大会的氛围。是，所以我觉得这是很符合这次展览的主题的。可是我记得我在现场听王老师在导览那一幅的时候，就发现最特别，你有介绍，因为海洋风的，那海洋一定会被那个特别的是它被太阳晒的感觉。对，那个、大家注意那个人物的脸的那个皮肤是被太阳晒的红彤彤的。对，然后包括他戴了一个墨镜，对，太阳眼镜，然后是反射到外面的世界。然后我那时候就觉得，连他那个泡泡，对，都会觉得真的在动。好像啵啵啵啵啵有声音出来，所以透过画面，我们自己会有想象出来了。那这就是这张画，真的就很想要变成它一样，在水里面游呢。对，这是一个好特别的感觉哦。对，好，那再接下来，下一幅的，我们再看一下荧幕上哈。好，接下来这个就比较这个更特别的，它不在艺术展区，是，所以大家可以再逛找一找它到底是什么地方。是，其实这家公司安格士科技公司呢，他们就是透过科技来开始做玻璃的制品。一开始呢，他们根本不知道有新创生活展这个展。他们是要找一个策展人帮他们做玻璃的展览。然后我就说，那你先来这边展展看给大家看。但是呢，我就想说，那你的玻璃到底有什么特色？是，他说玻璃呢，一般我们就是玻璃就是玻璃。可能玻璃是用触控式的。用遥控式的方式可以改变是透明的或是像窗帘一样就整个遮住了，所以你根本不需要再多加窗帘、而这个功能其实又加了 BenQ 一起来合作，那我觉得在这个里面就讲到我们的新创、再来是生活，对，还有艺术性在哪里、因为它的玻璃其实在高雄本地大家看到很多的捷运车站里面的公共艺术的玻璃、就是他们家的作品，所以不说没人知道，对不对？是说了就大家清楚明白，对不对？这也是办展的意义，对不对？好，那再来呢？接下来这一幅很特别。这次展览里面我邀请的有很多的艺术家是为了2020新创生活展而创作的作品，所以可以这么讲，就是专门是量身打造的。对，第二个是世界首展。你刚刚那件作品呢，叫是艺术家叫长林，他一般画的作品都非常的大，这次我要他画一张都是像小小的窗户一样的，那我跟他说，这次你就画的轻松一点，这些作品呢，也许都可以放到游艇上面，当你在出海去的时候，你看到那种轻盈的状态，所以他画了8张一系列的作品，就叫做轻状态，很轻的状态，就像人在翱翔一样的感觉。所以如果在游，刚刚有讲嘛，不大嘛，然后就长林就是画这样小小的，对。那时候我就发现，现在都有一种那个书啊，大家都很懒得读书，对不对？电子书也不一定好，所以又发明口袋书。我觉得刚刚的那个长林的话，我就有觉得，我听你讲的时候，我觉得它就像好像可以直接到哪里就可以把画带着走，对你就可以带着了。对。那我喜欢的是它的颜色，一开始它的颜色还是比较原来它创作比较浓的，对，然后我慢慢再调，是，它就一边画一边就寄给我，有时候就已读不回，因为觉得颜色不对了。我刚刚说我要夏天的感觉，海洋的感觉，是，你要想象你现在正在坐游艇，把那个感觉画出来，
想象中游艇，因为我们应该跟那个雅果讲，就是让这些画家呢，我们下次应该，我突然有一个 idea， 因为我自己学英文，我就想说，如果下一个2021的主题是就是海洋风，对不对？对，所以想要参与的画家们都在游艇坐一下，游一下，对不对？对，所以你的所有的画面都是海洋，没错。那大家十个画家、十个艺术家，所有的作品通通都是海洋，对，哇，你就可以知道高雄的海洋真美，对不对？是很美的，对啊。而且高雄本身的特色跟这个展场的空间是台北比不、台北没有办法比的，是是是。我们只有这个展会才能够连接到码头，对啊。那所以要把这样的地势的优势能够展现在会场里面，下次可以画好，对不对？对，就大家都画这个主题，等于说我们变成一个主题式的。一个画展嘛，对，然后大家都连展，然后各自去做这个创作，才也不用苦思了，反正你已经待过高雄的港的船的体验，回家自己想看用什么方式创作出来的。对对对，那这些画作里面我有发现，除了当然画作作品很多哈，总共有多少的作品？我没有精算过，那大概一个展、一个展位里面至少都要有二三十幅，那如果14个展位的话，加起来大概数百件的作品。嗯哼，那这些现场的作品是可以去做售出呢，还是只有在拍卖会的那些拍卖的才能售出？全部的作品，就像我刚刚讲，只有一两件是跟厂家借出来给大家看之外，所有的作品都是可以销售的。可是上面没有价位，这是我特别要求他们不要写价值，因为艺术欣赏。必须是很单纯的、如果你还要谈到收藏的话，你可以跟展位的人跟他们一起讨论、但是不需要写在上面让你看、你看作品的时候不要先想到价钱、而是这件作品给你的感觉是什么，比那个数字更重要。这个就跟一般的艺术博览会不一样，因为有的画展就会说以收藏就三个字在那里，对，或是就很多的零写在上面，但这次你完全没有看到。对啊，这个就是我喜欢的地方，就是大家看起来没有压力。对，这两个我们真的是很有默契，很有默契，就是因为就是不要压力嘛，对，那你才会一次、两次、三次自己来去做这种洗涤哦。是，那再来就是还有一个精彩的地方，就是可以要问的是这些画家年龄层很特别，因为我们都不觉得他可以成为画家的创作者，然后被你发掘了。对，这次我想最年轻应该是20几岁、然后到最高的其实已经过世的艺术家都有，当然，对，像日本的具体派其实都已经过世了。然后最特别的是，不只是专业的艺术家，还有素人艺术家都来了。对，这怎么会发掘素人？那我也是素人，我也是不是可以来画一下？明年就对，我是随便讲的。对，所以有两个部分，一个是他们能够去创作，创作这件事情是每个人都可以做的，你不需要想说你会不会画，或是你画的好不好。只要你有想法都可以做。所以一个像有一个叫黄启珍，对，其实他是一个自闭症，我看得出来，就他在用色的方法跟我们想象的色调是 不一样的，包括它的线条，它是一笔画一直一直画上去，它从没有完全打草稿，对，它想象的是未来世界是什么，它就告诉我老师，未来世界就是有超人会出现，会拯救大家，所以他自己会设定很多像电影的人物就慢慢出现了。那个谁，我这样子想到那时候你在讲的时候，我就发现那个宫崎骏的移动的城堡，他也是用想的，没错，对不对？然后神隐少女他都是想象的，哎，我想这个小，而且他画的就是很卡通，然后色彩非常非常的缤纷，就是很大胆，就是我相信他应该觉得我就是要这样，而且不涂改的那种。对，而且不是我们现实世界能够看得到的，可是透过这样的想象其实更丰富了。他几岁啊？他现在20几岁，已经算是青年了。但他这些作品的时候，启发他开始做的时候大概是什么时候？大概幼稚园的时候。幼稚园4、5岁，那他就等于是画家界的 Mozart， 因为 Mozart 也是4、5岁开始，而且呢，他的作品已经包括日本、韩国、东南亚都有人收藏，包括企业家都收藏了。其实我很想问王老师，这些企业家收藏，他们可能一开始都不是很有知名度，对不 对？我想就是从喜欢的方式来收藏，那为什么我们都没有那个眼光去收藏这些人的作品？还是应该怎么样去做收藏？一个部分可能是没有那个管道，没有这个机会。是，那当然就是新创生活展是一个很好的入门，对，对，可以看到。对，然后呢，有些艺术家就在现场，所以
常常我们是看的作品有问题，但是不晓得要问谁。是，可是这个时候是当事人就在现场跟你讨论这件事情，为什么他会这样做？是，所以我觉得这是最好的机会了。但是怎么去收藏它成为，比如说，像说我们讲音乐会，我有功课可以做，比如说我喜欢莫扎特、贝多芬的，我听他的从最入门的曲子这样听起来。那艺术家这么多，那怎么样去找出说啊，我想要有一点点钱，然后我想要把他的喜欢的作品来收藏嘛，这样子的一个入门，并且是就是说未来也许这个作品就非常的有意义有价值的情况之下，那一般的人要从什么样的方式来入门去买这个作品，或者说他看到这个作品怎么个去沟通变成这个作品可以成为自己的收藏。嗯嗯嗯，这就我们在讲，就生活这种东西不是用价钱来衡量，可是事实上你在收藏艺术品的时候还是要有理解数字还是价值在里面，所以就变回来回过头，就是说你怎么决定你自己要的东西啊，它的价值不在于它本身给你的数字，而是你觉得值不值得要这件作品。嗯，再是当然是看你自己的能力，对，你觉得我能力到什么地方我可以收藏这件作品。嗯，所以也因为这样，我知道很多的藏家是因为他们想收这个作品，所以激励他更努力工作，因为他想要收这件作品。嗯，哎，这是一个很不一样的艺术的世界哈。我们它跟音乐真的是有关联性，但是在某种程度上它是壁垒分明的，因为我们没有办法收藏艺术家，但是艺术家的音乐作品已经流传到这，我们都是算是一种复制。对，那画家这些摄影师也好或等等的，他们真的是新创，而且都是独一无二的。对，真的是我们再怎么演奏我们就没有办法像他们传承的这么好，我们只能 OK 做到什么样的程度而已。那艺术家你的作品，我相信他同样的两幅画他可能一定风格不一样，都不同了，而且他可能不太会画两幅画。对对，一定会再重新的，因为毕竟人不是机器，他即使是画一样的画面也不会是完全都是一模一样的。对，这就是有些作品他就说限量，比如说五件六件，对不 对, 对，所以这是一个，所以刚刚你提到怎么去收藏，另外就是说因为他的作品太抢手了，只有一件作品没有办法分享给大家，所以后来就有发展一个叫做版画的出现。是，但是版画是有限量的，比如说只有25个版次、60个版次，是这个价格呢几乎只有1/10甚至更低。嗯，所以就是一个最好的入门的开始。有一个地方呢是在现场当中可以让我建议是好朋友或是一家人可以做的是，就是集体创作那一块。对，好，疗愈创作，因为它有一块是老师要上课教你怎么用素材去完成，怎么样当画家，因为你要当画家还有一些状态，对不对？对，在画室里面学画画的。对对对，好，那如果今天是我跟你我完成一幅画，那就是你一块我一块了嘛，然后拼凑成一块，或者是分开来，然后都可以知道，哎，这个是我们共同的创作，可大可小，两个人或者到10个人跟20个人都可以，都可以参加，所以就会回到刚刚王老师你讲的，哎，在这个创作的过程里面，它有一个挥洒的空间，那某些空间是你自己完成嘛？有些空间是别人，哎，可以是远远看之后又是一个艺术作品。这个过程是很有趣的，我希望是不只是大家看作品，而是你可以参与在里头，所以我们才有一个展位，是你现场真的是可以，他们已经提供了颜料给你，对，有画布在现场了，你自己去挥洒。嗯，当自己做的时候，你是想象只有我自己可以做，对。但是当别人做的时候，你要考虑怎么跟他的画是可以融合在一起，在一个画面里面。嗯，所以你不是只有自己想要怎么做，而想他这一笔画上去是黑色，你要用白色还是红色去跟他互补。所以有一种是不需要透过语言的方式，另外一种沟通。嗯，我们学习到沟通了。嗯，这个呢，就强调像交响乐团，我自己很厉害。是独奏，就是独立画家，可是我跟你只凑二重奏了，我必须要搭配你的情绪，要有和谐性，对，然后越来越多人创作的时候就是像交响乐团，对对 对, 对，所以在这种音乐的这种张力是可以看得到，那画的张力而且是很快1小时就完成了，没错，很有成就感。对，我也参加过，那我觉得这是一种人际之间的一种艺术共聊，对，是一起来疗愈，然后透过这个方式，其实你学习到更多去尊重别人，去聆听别人。那像一件作品，大家一起完成之后，我的经验是这样：我们有10个人，最后这块大画布呢，我们就切成10块，每个人分享一块就带回家。所以这个不只是我，而且是包含我们另外
其他九个朋友的记忆在这件作品里面，所以作品带回家之后可以想到其他九个人，然后聚会的时候再把所有的作品再拿出来，就要拼凑变成完整的一张大作品。好，接着我们休息一下，让听众朋友想想看，打电话进来951-0975 951-0975。快乐电报网，快乐狗狗频97.5，快乐混家男92.3，快乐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东98.3，快乐平湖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我家在哪里？为了打造失智照护服务网络，各县市的失智社区服务据点开设促进个案认知、缓和失智的课程，并给予家属支持及提供照护技巧。失智共照中心协助个案确定诊断、转介长照或医疗资源，并提供咨询服务。快拨打1966专线了解更多资讯。以上广告由卫生福利部提供。沾边时事，掌握社会脉动，请听你的声音。最用心的电台提供给你最丰富多元的讯息，无论是选举第一线报道、全国性议题、地方性议题、社会关怀等，你们的事就是快乐的事。因为我听众听到底呢，快乐联播网。咱每一个人的善念，拢会当帮助这个世界，想要平安健康。只要有心，大家都可以顺利。只要有一个改好的方法，就是这张回向文，回向给我们自己的完成祭祖祖先，免费跟你结缘。0733542333，0733542333。这是一个上界快乐的所在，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快乐台湾，无限精彩，快乐联播网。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安妮，在我右手边的是策展人王坤生老师，听他讲的眉飞色舞的话，就是告诉大家，其实对我来说也是一个非常棒的惊喜哦。我们都讲这个艺术，艺术生活艺术啦，用简单方式品生活品味，对不对？那有这样子的机会的话，相信所有的听众朋友或是已经去过这个新创生活展的，一定会有浸润在这个环境氛围里面。所以如果听众朋友你想要去参与这样的活动的话，我们有 VIP 的券要送给所有听众朋友们，欢迎您打电话进来951-0975 951-0975。那在这里呢，我们第三段要讲的就是说，现场除了艺术家的部分之外啊，有拍卖的啦，有讲座，包括珠宝的讲座，然后怎么告诉大家珠宝是什么样的矿质，它的专业知识的一个入门嘛啊。那现场也有音乐家，他用沉香的制作的小提琴哦，那我们在现场也有听他用沉香的拉琴，那是我想对我们学音乐的来讲有一点点惊喜。好，这个声音真的能够可以透过沉香这样的制琴的时候传递出来，但是我今天早上是真的听到这样子很精彩的琴音哦。那怎么样的音乐，也许只是找他来做，但是他为什么会告诉你说我做了一把沉香的琴呢？这是另外一个故事、啊 uh-huh. 其实 我跟这个展商是在两年前认识、嗯、我们两年前认识是因为我带他们一起到欧洲去旅行，去看展览、uh-huh. 看博物馆跟艺博会、uh-huh. 然后他就做沉香的，对，他一直说他做沉香呢，不要再做像过去大家讲的传统的沉香、嗯、第一个是像宗教性一样，他觉得他不是他要做的、uh-huh. 他觉得沉香是生活化的东西、uh-huh. 那他自己又是收藏家、uh-huh.所以他就说，我们有个办法，我们这次来展，但是不要卖沉香。那我想、啊、你是卖沉香的，但是来展呢，你又不卖沉香，那我们做什么？他说、嗯、我们来展艺术。是、嗯、所以就因缘是这样开始的。所以透过他，我就开始把年轻的当代艺术家找来，跟他们讲
成像的故事是什么、嗯、最后呢由他们自己去想象怎么在他们创作作品里面可以讲故事、嗯、是或是用成像的材质在他的作品里面去发挥、嗯、这是一个部分。所以在这次的展位里面大家可以看到有一家成像他、嗯、是怎么去做当代艺术的、嗯、那刚刚你提到就是这一把小提琴他是全世界第一把全成像木所做的、嗯、那其实它是一个很多人智慧的结晶，是因为设计者是一个人、嗯、就做那个那一把琴的是一位设计师，是一个老师，也是艺术家。那再来是演奏的徐老师、嗯、他是德国留学回来的 Stuttgart、嗯、所以他也是真正专业的学音乐的、嗯、在学校教书，在音乐厅演奏。是那当我们这样开始谈的时候觉得所以成像本身不是我们过去想象的这个东西、嗯、它可以是被看到的，对，而且是被听到的、嗯、哼，用这样的方式我们就开始有了这个想法，所以开始就这个展览的一个内容就开始呈现出来、嗯、哼，所以这个展览整个在这个展位的题目叫品真，对，品尝真实、嗯、哼，而且是透过这样一个凝修炼之后的永恒，因为成像最后它是因为有结痂受伤之后才能慢慢结晶出来这个东西，是但是它又要透过燃烧之后味道才会出现、嗯、所以等于是生命不断的在转化、嗯、那这种东西我觉得它当然是很高深的、嗯、可是我如果把这些高深的学问都拿掉之后我们不就在里面真的是沉浸在里头吗？对，那这个展位其实我让它非常的干净、嗯舒服、嗯、一个艺术家只有一件作品，对，包括一把小提琴、嗯、哼，但是呢你在看那小提琴的时候你会想象有声音出现，对，然后呢我只有在二十分钟的时间表演让你听到声音，对，所以这个展览其实不是只有用看的，嗯，我要大家是能够感受的，嗯哼，因为我就觉得很多的艺术展览哦它就是非常安静，好像针掉到地上都可以听得见，然后讲话也是这样轻声细语的。事实上有了乐器的展现之后，它会让这个艺术品或是让整个展场它有一个很棒的穿透力，更丰富，对，这也是我们在讲就是你喜欢音乐、嗯、然后我的专业是视觉艺术，是，可是他们之间是没有违背的、嗯、甚至可以在一起的，对。另外还有一个展区很特别的就是我们刚刚讲到在创作的过程里面，那说小朋友的话他已经青少年了，对不对？有一个小女生我看她的创作，因为她的发型啊外表啊，对，都也是算是比较punk， 对，好、哦、那她的喷漆，因为我记得在美国欧美这种喷漆啊，在就是那种黑人区最多，是，然后那些喷漆下面的那喷漆出来的字都不是很美，电影也这样子演，好，都觉得那个反正就发泄嘛，可是他居然用这种方式来作品，而且他有很多的想法，他也说他是爱跳街舞起来的，也就是在这样子环境怎么会让他也可以被您发掘，这是也是很特别，因为我跟很多的参展商他们讲说、嗯、我们不要只找大家认识的艺术家、嗯、我们应该找一些更有趣的、嗯、而且是反映这个社会现象的、嗯、那刚刚你有提到就是像这样喷漆的从黑人开始的，其实他们一开始其实是反对社会的，对，没错，他们有自己另外一个族群，是，就像这些年轻人一样、嗯、他们是另外一个次文化，对，可是这个次文化其实是真真正正存在在我们社会里面、嗯、我们为什么不想看见他，而且我觉得这些人还蛮多的，对，在大众在整个社会氛围里面的底层人是很多的，偏多的，对对对，然后他的真正创作材质是用喷漆来喷、嗯、它是一个速度感很快的、嗯、喷了马上就走，那我们讲的街头艺术 Street Art 就是这个，可是它是最代表城市的一个活力跟 energy 那个能量、yeah, 嗯、城市的能量其实就是街头艺术、嗯、那我们为什么一直讲新创生活，我们要展现现在当下的生活的时候怎么会没有这个东西呢？是，而且这个小女孩叫做孟里纳兔、嗯、她是高雄本地人、嗯、其实在他们的次文化里面大家是把她当作像一个女神一样、哦，是，她是一个女神、嗯、而且她的时间就像演艺人员一样是被排得满满的、嗯、她是我们展会这两天才在现场跟着大家一起来聊天，对，我有看到，对，但是你看她也是觉得说我的作品都已经在上面了、嗯、请要跟大家介绍的时候她就只能讲一分钟的话，
他说我这样都讲完了，我就是喷，我觉得很快乐，最后我要讲的话都在我的话里面。嗯，但是大家懂吗？就借由他这么年轻的做法，或者看到他这个年龄层的高度所呈现出来的画面，是现场的民众看得懂他要表达什么吗？不一定能够全部知道，嗯，但是我觉得是一种心情情绪。他的作品里面给你第一个就是快乐，嗯哼，第二就是自由，是无拘无束。对，那这也是我们一直在强调的，嗯哼，你的生活是由你自己来决定，对，你可以去做自主，嗯，你可以决定你要怎样的生活，而不他们就是一个典范，可以，嗯，当然不是说就是一定要这么做，但是就是说你有自己的选择性，嗯，找到适合你个性的方式来生活。嗯，我发现这个展区，尤其是这一次的青创生活展，每一个展位他的 space 都很舒服，就是说即便他的话很多，但是空间依然存在是轻松的，对，不会有压迫感。那还有就是说像这个每个角落，哦，都还有一点点的这种可以欣赏的空间，他们都很会，都很是很美好的这个应该说这空间设计师。这次找的画廊呢，他们都是征战全世界的国际艺术博览会，嗯，所以呢他们不只是了解艺术家的作品，他们对空间是很了解的，嗯，所以呢他们很在乎他们展位的大小，对 scale 大小、嗯，然后是他怎么开，嗯，一般我们展位就是一个么字形全部包起来，对对对，这次你会发现他们中间会突然打开一条路，就让你 贯穿了，是他要把整个空间是打开的，嗯，又让大家觉得是可以有欣赏的一个空间出现，嗯，包括什么位置应该放谁的作品，对，他们就是花了很多精神在考虑在改变，嗯，所以其实设计图是我们很重视的一个环节，嗯，在他们决定要展出之后，他们就开始要做设计图给我们，然后我们的工程部开始跟他们讨论，嗯，这个位置怎么画，观众怎么走进来会看到什么地方，嗯，所以你这个图应该放什么作品，嗯，会第一个是让大家注意到。那这样子的过程要花多少时间的前置作业呢？一般以艺博会来讲话，嗯，大概至少要一个半月，嗯哼，那这次我们大家团队很多人一起来做，嗯嗯，所以时间上面缩短了很多，但是差不多是一个月的时间。嗯，也是算很紧凑，对不对？对。因为而且我看到的这个展位的空间并不是么字形的嘛，所以大家有想要大的，然后大的连，比如说我想要占三个展位、四个展位，可是它的三个展位又不是方正的三个、四个，没错，它有它要的那个角度，它有的是开，对对，有的要自己再把它设计再隔起来。对。所以整个就会变成，你就觉得好像是逛一个大千世界一样，嗯嗯嗯，好像是一个缩小型的城市。还有一个，我展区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就是品茶区。是，那个品茶区呢，就是少少的位置，然后呢也很有味道，就是在空间里面中间做了一个他们想要的位置，对，茶席。好，然后再加上茶啦，然后再加上旁边的氛围，去坐在这个地方去了解。然后有一组是一家人都是。用茶来去教育子女的，然后也有一组的是用茶的文化来透露在生活里面。那我们就会发现说，在这个展场里面这么热闹，那他们却是非常有劲，劲到有一点力量，你知道？他就跟人家抗衡，可是没关系啊，你这边很热闹，对，我这边很安静，可是大家就是还有一种吸引力，他还是会往那边走。对对，好特别哦。对，那个力量，我觉得无声胜有声啊。那个我们这边都很叽呱叽呱的讲作品，对不对？他们不用讲嘛，你要请你做才知道。但他们不为所动，他们就完全沉浸在那个品茶的一个过程里面了。这个有时候就是他们的生活就是这样，可能在外界的纷扰对他们内心的世界还是很宁静的，所以就比较没有那种被影响。因为我们这样讲好了，如果他内心影响的话，今天正好有人来想要享受茶席的时候，他在那个动作就会被干扰。哦，所以我就觉得在很多生活里面呢，在这一次的展览里面哦，可以给大家重新的认定你自己的生活，尤其是。我们讲疫情好了，就像我们的疫应该艺术的疫好，老师怎么看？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让大家把脚步停下来。我们过去都太匆忙了，是因为太多的资讯，嗯哼，太多的活动，太多的机会。嗯，那当这个时候疫情来了，我觉得是一个重新认识环境的好时机。嗯哼，而且重新停下来看看自己需要的是什么。嗯，我现在是在什么状态底下？是不同的年龄层有不同的问题，对不对？对。
可是他们好像可以透过艺术这件事情达到一个很棒的氛围。对，但是我不想把艺术讲那么高深啊，是，我觉得它真的是就在你身边，只是你一直都没有发现而已。所以这次展会我希望设计出来是它其实就在你每天周遭里面你看到的东西，所以包括你刚刚讲的为什么涂鸦艺术出来，对，为什么要品茗，为什么要喝茶，包括沉香怎么可以变成艺术，它没有那么远啊，对，我们其实都可以接触得到的。为什么会变成远，好像是我们的问题，对不对？对，还是我们的问题，那我们把它拉近应该也是我们的问题，对，我们可以把它拉近，或者我们把它推向更远，距离我们更远，好像都跟我们有关，对不对？对。好，所以听众朋友在这一次很难得的新创生活展里面带给大家生活的一种养分，也许过去你就已经很关注到这些生活艺文的部分，但是把这个艺文里面做更自然的结合，它再也不是曲高和寡的事情了。所以有时候我们希望音乐也是这个方式，因为希望鼓励大家进去音乐厅嘛，是，你要去进去音乐厅，当天音乐家所呈现的氛围那个情绪可能下一场就不一样，对不对？对。好，所以过去老师也办过音乐会，就会了解说那个情绪点，那个 moment 就在那个时间点， 其他时间没有办法。哦，那音乐也很特别，就是让大家知道瞬间鼓掌，然后瞬间安静，然后你也不能做其他的表态的情绪，画画就可以，对不对？你可以一直不断的沟通，不断的讲，对，对，所以这种时间上的流动，也希望所有收音旁的听众朋友今天很透过王昆山老师告诉大家，接下来两天也希望所有的听众朋友呢可以到现场去感受一下，或者是捕捉到我们野生的王昆山老师以及安妮，我都在现场，对，我们找到安妮会在，对，好，所以希望所有的听众朋友呢今天呢很能够在空中，我们做了一个很简单的这个艺术直播的方式，让大家了解艺术，其实艺术就在你身边，我们新创生活里面的新创生活，带给大家明年更好的生活。好，谢谢大家，谢谢所有听众朋友，谢谢王老师，谢谢，谢谢，拜拜。